没有办法决定自己出生在哪一个家庭、哪一个族群或环境，但我们可以决定自己要做什么事情。出一张母语专辑没有什么了不起，但若可以借着音乐穿透语言的隔阂来告诉你，我是用多少勇气来决定这件事的。我出生在阿美族，我的歌像浪一样，听不懂浪没关系，海浪每一次打上岸都会有感觉的。我是一个部落的武士，我用创作当作我唯一的武器，捍卫家乡原有的面貌，让每个人都认识这块土地的美好。我是苏米恩。